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根热爱电影的老条。本期接着《王国》第二季三四集的故事，上期内容讲到世子等人被困，安炫成为丧尸，咬了赵雪舟。本集一开始回想起三年前的事情，当时正值倭寇入侵，赵雪舟和安炫负责抵抗，然而敌众倭寡，他们只剩下500名士兵，硬拼起来倭寇必赢。赵雪舟通过神医知道生死草可以复活死人的事，复活的丧尸刀枪不入，无所畏惧。他提议利用草药建立起丧尸大军，转化的尸体必须是刚死没有多久的，用他们仅存的士兵作为代价损失太大。附近的兽网村黎明的村民正好得了麻风病，可以借此机会将他们转化为丧尸。面对如此残忍的行径，安玄立马否定这种计划，他打仗是为了保卫百姓，怎么可以牺牲应该守护的人。而赵雪舟他不是为了百姓，他是为了王国的根基、王室和宗庙社稷，为此他会不惜一切代价去守护。他忽悠安玄，为了全王国的百姓，牺牲兽网村是值得的。一入户，兽王村的村民遭到残害，由安炫的手下亲自动手，无辜的村民就这样成为牺牲品，同时解释了安炫手下为什么和永信说对不起。永信也是兽王村的村民，他唯一的亲人弟弟得了麻风病，他不得已成为捉虎军赚钱买药，没想到回来时全村人死亡。他知道其中肯定有鬼，所以一直寻找安炫和赵雪舟报仇。村民经过神医的手术，第一代丧尸由此诞生，和计划中一样，倭寇全部被歼灭。等到第二天，安炫带人烧掉了所有尸体，500人打败数万人敌人的功绩记在安炫头上，他也因此成为王国的英雄。但他心里知道终究有一天会遭到惩罚。转眼来到3年之后，安炫成为丧尸，咬了赵雪舟，狮子一刀砍下他的头颅，也算为之前的过错赎罪。赵雪舟陷入了昏迷状态，士兵不知所措。狮子告诉大家，王就是被赵雪舟残害，御医的病历上写得清清楚楚，怎么将王转化为丧尸的过程。王国最大的敌人不是狮子，而是权力巨大的赵氏家族，丧尸横行，百姓流离失所，都是赵雪舟一手导致的。现在应该好好聆听百姓的声音，选择出正确的道路。世子一席话令士兵大彻大悟，弃暗投明，拥护世子。首先要做的就是给前线城市运送粮食，为此安炫大人手下亲自负责押运，牵着一只大风筝逃跑。士兵以风筝后方为目标，用重炮轰炸丧尸，掩护押粮小队顺利前进。他们到达之后，安抚了城中的居民，之后会以这种方式不断的运送粮草。世子已经掌握少数部队，赵雪舟陷入了昏迷，由义女医治。义女是目前为止没有混入正派斗争中的人，她一直坚守自己身为医生的职责，无论好人坏人她都会施以援手，在她的面前没有杂念，只有救人而已。赵发八恳求义女一定要救救自己的家人，她手上正好有名贵的药材，是之前王妃让她收集的，不知道能不能用得上。草药正是名药苏木，义女得知是王妃使用，非常惊讶。此时世子护卫说世子要带他们走，快马加鞭前往了都城。他其实并没有得到世子的同意，隐藏许久的间谍就是护卫。他陪伴世子离开都城时，由于不放心，将怀孕的妻子带到隐蔽之所，妻子对他来说就是一切，这么多年以来没有过过一天的好日子，好不容易怀孕却要丢下他。妻子很贤惠，表示很理解丈夫。离别时，赵学舟的儿子交代世子的一切行动必须上报，否则他老婆的周全便无法保证。一边是至亲，一边是照顾自己多年的世子，背叛世子他也很难受，但是妻子和孩子都是赵家的人质，不得已才会做出如此举动。世子得知他们逃跑之后，立马在后面追赶。永信问世子，明知道护卫是间谍，为什么还要袒护？世子回答，他不想失去任何人，人生中最信任的只有四个，母亲、父亲、安炫以及护卫，现在他只剩下这么一个好友，再也不能让所爱的人死去。世子的经历永信感同身受，孤独一个人在世，那种痛苦只有体会过才会懂。皇宫之中，御营大将审问王妃手下，得知那一晚一共逃出6顶轿子，他们只查获了3顶，大将更加怀疑王妃没有怀孕的事情，带着人闯入了王妃寝宫，确实找到3顶轿子，但他强行闯入即将要生产王妃的寝宫，根据法规是要被处斩的。王妃早就料到会这样，他没有在寝宫，而是在别的房间，大将被套路，遭到大臣的问罪。逃亡的护卫暂作休息，赵学舟在赵凡八耳边说了几句话，他便一个人跑了出去。医女开始质疑，遭到欺骗，世子是他们信任护卫，他竟然会做出令人伤心的事情，他必须禀告世子重大秘密。王妃命令赵凡八找得苏木，是主要治疗产后或者流产的淤血，怀孕的人是万万不可使用的。他怀疑王妃藏着什么秘密，这句话让护卫吓了一跳。从妻子离开之时，他确实见到很多孕妇住在一起，妻子很有可能被自己扔进了火坑，拿着药材质问赵雪舟，然而他对此并不知情。突然从外面冲进来一群士兵，他们是赵凡八喊来的救兵，
乱箭之下，护卫身负重伤，赵学周也被手下带走，世子也带着人终于赶到，可惜他们还是晚来了一步，护卫已经奄奄一息。他对背叛世子一事感到抱歉，自己的妻子被当作人质，希望世子能够救他。世子抱着护卫痛哭流涕，唯一的朋友也终将离他而去，茫茫雪地久久不舍得离开。丈夫死去，妻子顺利生产，生下的还是一个男孩，该说是巧合还是命运，有些事总会让人感到神奇。护卫和世子的相遇非常奇妙，护卫在不惑之年，也就是40岁才考上公职，明明是世子的虎卫，却穷的一批。他想让怀孕的妻子多补充营养，于是打起了世子零食的主意，每当晚上趁世子熟睡，偷摸的顺走了他的零食。世子早就知道他偷零食的行为，得知是为了怀孕的妻子，不仅没有责怪他，还答应以后可以放心的拿，不必偷摸，但是有一个条件，那就是无论发生什么情况，护卫一定要站在他的身边。世子知道赵家势力庞大，宫廷内外遍布他们的手下，自己的贴身护卫是他们安排的，当然也是派来监视自己的，所以才希望护卫能够永远支持自己。他相信护卫也心甘情愿，即便被出卖他也早有预料，他只想得到一个交心的朋友，仅仅就这么一个小小的要求，现如今所有至亲至爱都离他而去，真的成为了孤家寡人，悲惨程度令人同情。不过来不及悲伤，他立马动身前往都城，王妃得到了男孩，其他的孕妇都要被处理掉，好在世子及时赶到，救下了护卫妻子，才免遭恶人毒手。另一边，赵学周重新返回都城，伤病令他昏迷不醒，医女分析丧尸怕高温，同时又惧怕水，不如用水来治疗是不是会成功。随着赵学周不停地抽搐，从他的伤口跑出来几条虫子，之后他和正常人无异，重新执掌大权，整顿纪律。第一件事就是处决御营大将，第二件事那些投靠世子士兵，他们的家人全部被抓起来灭三族，老大不愧是老大，发号施令，下面大臣不敢一丝反驳。一声令下，大量无辜的人被扔进了监狱，正在街边游走的医女见到了永信，跟随他来到城外的废弃书院，帮助治疗刚刚生产的护卫妻子，同时他告知世子丧尸的来源，生死草上有白色虫卵，他们进入人体之后化为虫子，让人死而复生成为怪物，当下治愈手段还没有找到，王妃还藏着秘密，他必须了解清楚。他恳求赵学周让他给王妃把脉，作为报答他同意了。第二天见面，父女两个如同敌人，各自打着如意算盘，王妃亲自给赵学周倒茶送水，赵学周很是直接，命令玉女给他把脉，他早就怀疑有问题，把脉结果如他所料，王妃没有任何生过孩子的迹象，怀中所抱的婴儿是护卫妻子的，很早以前他便流产，为了得到王位，他瞒着赵学周将城中的孕妇集合在一起，生下女孩直接处理掉，生下男孩处理孕妇孩子给他，欺骗这么久还是被识破，赵学周对此很是生气，他不允许王室之外的血脉成为王，孩子必须马上处理掉，那些知道假怀孕的人全部暗杀，包括医女，王妃则永远打入冷宫。话刚刚说完，他开始大量咳血，在他喝水的一瞬间已经中毒，王妃先他一步下手，毒死自己的父亲，不可一世的赵学周就这么领了便当，千算万算没算到被亲女儿坑。王妃痛恨赵学周，因为自己是个女人总是被蔑视，现在终于登上最强宝座，权力间的角逐，亲情显得一文不值。赵学周的葬礼简单的进行，装进棺材，潦草掩埋结束。世子特意找到鲁成君的后裔，按照辈分来说是世子堂叔，他希望堂叔能够接替王的职位。堂叔回复他，无论王族的血还是下面百姓的血，都只是红色的血罢了，他对王位没有丝毫兴趣，做一个垂钓老翁岂不是更自在，世子也便不再强求。正如永信所说，曾经的仇人赵学周和安炫都死了，可是王国的状况并没有改变，百姓依然很饥饿，王国依然混乱，他相信世子会改变一切的人，发誓追随世子恪尽职守。皇宫的王妃撤职了御营大将，解决了赵学周，他急需一个帮自己建立权力的手下，赵凡八被任命新的御营大将，专门负责保护王妃的安全。赵凡八祈求放过医女，他和政权没有任何联系，王妃没有答应放他，也没有打算杀他，有一个更大的秘密准备了许久，医女被关押在隐秘的地牢当中，周围几个牢笼关的正是丧尸，王妃也要像他父亲一样利用丧尸大军稳固地位，医女将会派上大用场，本来唯一没有丧尸的都城也因为权力的贪婪随时面临被毁灭的危险，都城如果沦陷，王国该如何生存。王国三四集的故事到此告一段落，下期将会带来最终章，世子和王妃间的最终较量，人类又该如何战胜丧尸大军，下期内容更加精彩，喜欢点订阅关注，持续更新，不见不散。